最常见的2个睡眠障碍，失眠跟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我们都很常听到。但你又知不知道，失眠的患者可能会有30%以上的几率，同时合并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呢？您好，欢迎回到元气医生频道，我是刘文德医师，我会在这里分享许多有关呼吸和睡眠的科学方法，来帮助大家呼吸顺畅，睡得更好。这种同时合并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和失眠的情况，是一种共病现象，我们统称为 COMISA。Comorbid insomnia and sleep apnea， 它其实算是非常普遍的。根据2019年的研究指出，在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中，失眠的全球发病率介于18%到42%之间。而反过来，在失眠的病患中，出现睡眠呼吸中止的情况也不少。大约有29%的比例是属于中度以上的严重程度，也就是每个小时出现15次以上的呼吸暂停或是浅呼吸的异常事件。关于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介绍，各位可以看我们频道之前的影片哦。那这种共病现象是怎么发生的呢？目前有几种理论用来解释这2种疾病间的关系。睡眠时呼吸出了问题，自然会引发失眠，这是比较好理解的。因为当人在睡眠期间遇到呼吸困难时，为了确保生存，身体会自动醒来。这是指当上呼吸道肌肉松弛、塌陷、无法顺畅呼吸，甚至出现缺氧的时候，身体会强制觉醒，以提高肌肉张力来恢复呼吸。所以，睡眠呼吸障碍无疑是失眠发展的前导和风险因子。这些病人在睡眠期间发生频繁的阻塞性呼吸事件，就可能导致睡眠中断、夜间排尿和觉醒的次数增加，这些都是会引发失眠的症状。而更严重的是那一旦大脑侦测到呼吸气流阻力增加，那身体就会提高警觉，那在氧气含量降低前就会觉醒，以避免窒息那这就像是大脑习惯而且预测到异常情况的出现，于是提早做出反应，让你醒过来。那这样的话，病患就会呈现频繁短暂的觉醒 arousal， 甚至持续的清醒状态，而逐渐变成明显的失眠症状。这种生理现象呢，在医学上就把它称为低唤醒阈值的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 （Low Respiratory Arousal Threshold Obstructive Sleep Apnea）。那根据统计大约有37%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其实是存在低唤醒阈值的现象。前面我们提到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增加失眠的现象，那现在我们要提到第2个，也就是反过来，失眠的现象会加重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大家或多或少都有听过过度换气吧？在一个人觉得紧张、情绪激动的时候，我们的大脑为了要应付危险的情况，就会不知不觉地提高换气量。现代人即使不会很常遭遇危险，但这样的身体机制还是保留了下来，影响我们的呼吸。而当类似的情况出现在失眠的病患身上，尤其当他的失眠是由于各种生活上的压力事件引发的时候，就会让他在睡眠期间的呼吸阻力变得特别敏感，造成呼吸不顺畅。换句话说，就是失眠的现象加重睡眠呼吸中止症了。2019年就有人报道过一个真实的案例。这张图显示的是一个人从2017年9月到11月这3个月的期间测量睡眠时的呼吸中止指数 AHI 的结果。他是一位严重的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病患，但照理说，只要长期使用连续性阳压呼吸器，就可以把呼吸中止的指数控制在接近正常的每小时5次以下。然而，到了2017年的大约9月中跟10月底，我们就可以在图中看到明显的呼吸中止指数上升的现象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后来发现，原来他在这2段时间，因为2次与家人发生冲突，而出现了几天的急性失眠症状。当一个人因为各种生活上的事件，例如情绪冲突、工作压力增加时，
除了会提高大脑的清醒系统，引发失眠外，也可能会提高大脑对于呼吸气流阻力增加的敏感度。这个时候，就算只是稍微增加气流阻力，都会引发过度的呼吸驱动力，身体会试图更用力的吸气、吐气，而用力吸气所产生的负压，就会让上呼吸道更容易塌陷。本来气流都是顺畅的，结果遇到呼吸道塌陷所增加的阻力，就引发呼吸障碍现象了。此外，就算没有引发呼吸道的塌陷，这种提高呼吸敏感度的现象，也会造成过度换气的情况。过度换气持续几十秒后，当大量的二氧化碳被呼出，大脑就会抑制呼吸中枢，让人出现呼吸变浅甚至停止的现象。这是一种呼吸驱动力不稳定的情况，英文叫做 respiratory instability， 同样会造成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经常会伴随着失眠一起出现，所以就会导致人们有先入为主的错觉，以为所有的问题都是失眠造成的，就很容易忽略掉存在共病 COMISA 的问题。详细来说，误解的产生有以下4个原因。第一个，症状重叠。失眠患者常常会有入睡困难或夜间醒来的问题，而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在夜间也可能会因为呼吸暂停后的窒息感，于是经常醒过来。这种相似的夜间觉醒模式，可能会让人把全部的睡眠问题都归咎于仅仅是因为失眠。第二个，诊断焦点。当一个人抱怨睡眠问题时，医生可能会首先关注于治疗失眠，特别是如果病患无法有效描述其他可能的症状，例如打鼾或夜间呼吸暂停等，他们也不清楚在他们的睡眠问题当中，其实也包含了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成分。他们可能只有提到疲倦的感觉，而不能够具体描述呼吸中止的事件，共病现象就很容易被忽略掉。于是就单纯被判断为失眠了。第三，专业诊断的缺乏。要诊断睡眠呼吸中止症，通常需要在医院的睡眠检查室让病患进行一个多项性睡眠生理检查，英文叫做 polysomnography， 或是透过居家睡眠呼吸检查 home sleep apnea testing 来确诊。如果是病患自己或是医师没有怀疑病患同时存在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可能就不会建议进行这一类的检查，让 COMISA 成为漏网之鱼了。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失眠，失眠又会加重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可想而知，这是一种恶性循环。而这种循环会不断的恶化，引发更多的问题。入睡后，人会因为呼吸不顺畅而觉醒，增加自律神经的亢奋程度，难以再次入睡。而过度警觉的清醒系统又会不断提高呼吸驱动力的敏感反应，在过度呼吸的情况下，恶化上呼吸道的塌陷程度，或是形成过犹不及、不稳定的呼吸模式，进一步恶化睡眠呼吸障碍。那研究显示罹患 COMISA 的人，比起单独的失眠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，更容易合并代谢心血管疾病，甚至提高罹患恶性肿瘤的风险。关于这些严重的并发症，我们会在之后的影片详细跟大家说明。那今天的影片呢，就到这里。比起失眠这个最常见的睡眠障碍，其实背后潜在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才是真正的隐形杀手。所以，当您注意到自己已经有睡眠不良的问题时，请赶快检查自己有没有合并的呼吸障碍，及早就医才是最重要的。之后的节目我会继续分享更多让你能够好好呼吸、睡个好觉的影片，请有兴趣的朋友按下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我是刘恩德医师，愿你用呼吸和睡眠找回自我疗愈的原力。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